三张皮带，我三张 S。 哟，想用特制眼镜看我的底牌，落伍了。我用德国特制隐形眼镜看你的底牌。算不算？你以为你是赌圣啊？你以为你是赌神呢？我看你是赌痴。不要打我的头，不要打我的头。还好是做梦。不要打我的头。又躲这摸鱼啊？老邓有车用啊。老邓，邓矮子还是邓白咖？哟，邓矮子的弟弟邓白咖。你看啥子啊？这是肤白资本主义的玩意儿嘛？是资产阶级自由化怀表现，一定会受到批判的。哈，喂，牙医。做 Benz 带满天星，连个200块小费都不给，还随地吐痰。长发美女，长发美女，车牌号码是823，是单数啊。哎，赌100块。下部车是男是女？是女的。你说什么？男的喽。真的是男的？我再多赌100，车牌是单号。来，好。哈哈，车牌是单号啊 ，Long Hair Lady， 嘿，200大元。哈哈，长头发未必是女人，不过有胡子的就一定是男人。车牌是单号，扯平了。哈哈，828，谢了，200大元。妈的，死小孩，瞎眼睛，我又输了。香港真是繁荣啊，是水泥森林，伟大。进去呗。那儿。两位有什么我能效劳的？我是想找李自成书记啊，他每次来出差都住在这家饭店，我是他的爱人，我是吧就向柜台问一问呢。幸好你们是遇到了我，柜台那帮人全让他收买了。我是干保安的，为人正直。那真是太好了！我也是搞保安工作的，我们会在同一个单位合作。幸会！会！我们到那边再说吧。走。来这边。我们现在用的都是苏联制的手指虎，你们这有没有？我们男人是用棍，不用环。我可以冒着生命危险带你们上去，不过这个呢……我明白了。这种事情我们知道怎么做的，我们上头也是一样的。上去吧。等等，等我把事情先处理一下啊。喂，停车场有没有收到我的206那部车子？马上把它拖走，条子快要来了，马上开走。206啊，条子到了，事情大成了，马上把它拖走。知道了，我马上拖走。忘了是哪一层了啊？好像应该不是在地下室的，这个好像应该更高一点。想起来了，在2楼。下面好了没有？条子已经到了。你再不把车子拖走，当心我打烂你的头啊！对不起，我习惯这么跟属下说话。到底是哪一间噻？是最后那一间了。来，你老婆上来了？不可能啊！这快点穿衣服。好，快点。你别跑啊！混蛋，穿
羔子，龟儿子。同志，同志，不要打我的头，不要打我的头。那个撒尖刀的居然去找男人呢、啊哎。就是嘛，如果下回是个男的，我会先通知你，你就别来了，这搞得多难看嘛，啊！我在下面等你哦。那以后你当我的鞋子。好。奶奶的，嗨哈喽，活该。不要打我的头，不要打我的头。挑哪一家好呢？那家，那一家不能去，海鲜说是现捞的，其实还不都是用养的。哎，这家也不错哦。这家的鱼是不错了，不过大师傅太差。哎，这家如何？这一家更别提了，盘子端上来又薄又小，东西都是凉的，怎么吃啊？哎，这一家是新开幕的啊！哎，上去瞧瞧。哎，上礼怎么办？怕什么？我们不送现金，我们送大礼。哦。哎，录影机、旅行券呢？哎，对对对，哎，你要记好啊。嗯，这里是铜的，这是条的，这是腕子。行了，桶子、条子、腕子。嗯，机灵点。嗯。哎，恭喜啊！欢迎啊！请签名。谢谢。哎，恭喜恭喜！欢迎欢迎，恭喜！麻烦签个名。好好，谢谢谢谢。哎，招待不周啊！谢谢，有请。桂花，男方的呀？哎，女方的。开席还要等一会儿呢。欠咖呀！哎，小海，太离谱了，现在才来，没办法，堵车嘛，不管了，打四圈吧。杨胖呢？杨胖啊，在那边已经打上了，那怎么办？我们等四点天气好了。哎呀，他刚扣我说要晚点才到，我们就再等一下喽。还等？你不知道啊，排虫爬来爬去，我难受死喽。两位有没有兴趣玩他个四圈？哎，伙计，给我蟹肉窝面，海参鲍鱼，再来个鱼翅羹。哎，两位要不要点什么？啊，不用客气了，谢谢啊。谢谢。打多大？那就意思意思，打小一点的好了，打500、1000的，三番起胡，我们30番算到底怎么样啊？好。三番呐，哎，放炮了2000，来来来，拿去，来，哎，谢谢。单钓一条，不好意思啊，厉害厉害啊，三班，好，来还给你。哎，你们两个手风蛮顺的，谢了。哎，不好意思啊。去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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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去去去去蹦去蹦去蹦去。七万，哎，碰不了。哎呀，边张七万呢，哎，四班啊。好啊，真是后生可畏。哎，我们两个打不过你们呢。运气好，瞎蒙的了。好，谢谢谢谢，哎，谢谢谢谢。那，哎，谢谢，小时候胖不是胖了。哎，哎呦，糟了，跑了都。哎，对不起对不起。呀，不买。香港治安越来越乱了。哎，不过放心，我会保护你们。谢谢啊。哎，应该的，十号跑出来我就发了。妈咪啊，刚才被我们 K 过的老千现在带帮手来了，把他给解决掉。哦，没事没事。什么事啊？我们继续打啊，继续啊。哎，不怕输的苦，就怕断了骨。是啊。五条。五条啊。条，哎，你不是要五条的吗？不许打了。妈咪啊，那死王八蛋带了一卡车人来，现在怎么办？我正在打牌，你自己拿主意好了。哦。
现在这些年轻人呐，真是不知死活哟。二万，哎，二万呢？妈咪啊，要是再不动手的话，我们就撑不住了。是啊，那就只好见血了。好，要见血就好办多了。你们这些王八蛋！那三条，你是不是要三条啊？不要！你不要，那我就糊了啊！也该你糊了，应该糊，哎，继续的糊。刚才呀、啊，他不是要二万，是叫你翘头啊！是，翘头，对。那给钱。妈咪啊，刚才有没有吓着你呢？没有。哎，大哥，钱已经收回来了。你真没用啊！啊，叫你办点小事这么久，刚才让你砸场子，你知道吗？妈咪啊，这点小钱是孝敬您的。乖乖。怎么样？您手气怎么样？打不过他们，输了。什么？那是你赢了。我也只赢一点点。开席了，找位子吧。哎，不用找了，你们就做主位好了。哎，不用了，别客气了。我请你吃。吃多少就吐多少。用力吐，快吐。我们都吐光了，赢的那些还没吐呢。这美金收不收啊？走，过来。又跟人家干架了，不是说喝喜酒的吗？早跟你说过要脚踏实地，你就是喜欢出去骗人，夜路走多了总会遇到鬼的。你当你是你爷爷赌王，赌王都还会失手呢，何况你是个小瘪三。好了，老爸，你少说两句了，不要忘了擦药啊。赌王，呸！你的孙子给人家欺负了，你都不晓得保护。你是不是什么儿子？变态，跟拖木瓦吉一样，你是怎么生的？一点财产都不留下来给我们，你祸害三代，死老鬼！你变态啊！你再打我脑袋，我跟你翻脸！哎，你快点来帮忙好不好？很重哎！哎，麻烦你啊，干什么？对不起啊，我以为你是带个停车的。哎，对不起，我就是带个停车的，不好意思。哎，我们先进去啊。哎呀，你审审吧，女强人怎么会看上你呢？人家是来做生意的，也不想想你自己长得这么肥。我是拿钥匙啊。好了，走，上去啊。弯为几根，弯为几根。哎，在没有证据之前不要乱猜好不好？
人家去谈生意的，说不定是两兄妹，也可能那个女的替男的补习英文，上床就是上床，如果不是赌什么都行。好，赌一百。好，赌了。小帅哥，我行李箱里面有份合约，麻烦你拿给我，我赶着要签呢。哦，好。嗯，万味皆坑，万味皆坑，我饮料两杯。哎，小姐，你的合约放在哪里？我整个车都翻遍了，没有啊，你是不是记错地方啊？我自己找。谢谢。喂，有没有看见刚刚那女的啊？我的车啊！笑什么笑啊？那个女的趁我洗澡的时间偷了我手表还有皮夹子，现在又把我车开走了。龙哥，不要生气，什么事啊？什么事儿？你犯贱人是怎么做事的？被外人开走了我的车子，你信不信我一把火把你饭店给烧了？这怎么跟金呢？白痴啊你！哎，这他有停车卡给我，反正这个车子是在你手上不见的，就是你的不对，还不跟人道歉？你他妈地中海，你敲我后脑勺！我不干了，我也不干了。你以后不要再让我看见你啊！这么早就下班了？是啊。干嘛？又不做了？以后都不用做了，我不干了。不干？那你快拿钱出来交房租啊！交什么房租啊？我说了我不干了。不干也有薪水啊。没有。怎么会没有呢？哎，老爸，我把钱留下来做生意啊。我想到一个空前绝后的赚钱计划。老爸，借50000块钱来做本钱怎么样？什么空前绝后，这么厉害？做生意首先要找一些 partner， 我找20个股东开甜品店。20个股东，每人占1半股份 ，50-50， 1股10万，每人就先凑个5万，20个股东在一块儿就有100万了。只要店里生意亏损过度，我就马上关门大吉。我跟20个股东说，我全都赔光了。那我不血海了，在香港这种人多的是呢。如果这个生意赚钱呢？哎，做生意赚钱多难，想亏本还不简单？我在甜品里头放一些蟑螂，再找黑社会丢2坨大便进来，想不关门都难哦。哎，我这不是赚别人钱哦，我是赚自己股东的钱，怎么样？你这小王八蛋，好的不学，学你爷爷，只会骗人，你真没出息啊你！哎呦，老爸，爷爷怎么死的我又不是不知道，不用拿了，我都看过几百遍了。一代赌王又怎么样，还不是横尸荒野？你看看，哎，你看看啊，所以我叫你是小王八蛋，不要不务正业，你知不知道？哼，帮我把那2本邮票簿收好。自私鬼，做什么一代赌王？生前不积点阴德，活该你死不瞑目。小王八蛋终于肯认错了，还忏悔了一个晚上。哎，醒醒醒醒，哎，不要打我的头。我不是打你，甜品店的计划是行不通的，随便一个股东聪明一点，你就吃不完兜着走。这是2000块钱，拿去好好找份工作，要还的，我现在就晨跑了。一下子给我，一下子对我这么好，变态啊！我变态？改变态度了。大姑，被你全压了，就看这一番了。来了。双幺一个三，怎么要那么多？哎呀，输了就当喂狗了，还不走？拜拜。哎，拿2包香烟抽抽。又拿香烟呢？今天已经拿了不少包了，我今天已经输很多钱了，拿了吧。每次都这样。小贝，你别少领光，吃红的时候你就不忌讳？也有不是。哎，这把下什么好啊？我买庄稼吧。哎，我赢了呀！哎，太好了。哎，这些是你的？为什么？哎，你记不记得我刚才说啊，是我跟你买，我跟你买嘛，是吗？那对啊，
那他是说我跟你买的。哦，你说跟我买就是帮我下注了，那我赢了，我要谢谢你了。这样子拍马屁的。哎，这把啊，还是买庄稼吧。秦先生，您的 XO。哟，这么大只白兔啊！哎，小姐，小费啊！谢谢谢谢、哎，太好玩了！看什么看？看你妈！玩了，我妈的比他大。嗯，哎，真的大了，在那边。玩百家乐好不好？这个才棒啊、哎！怎么样，庄稼户？庄稼，哎，好。喂，嗯，快到外面拦部车，我没有钱呢、啊。哎，快了！哎呀，嗯，糟了，我的口红不见了。哎、口红嘛，没有关系的。啊，可能掉在你车上了。车上？车钥匙呢？干什么？要出去、啊？我马上回来嘛。好吧，好吧，那快点回来啊。知道了。哎，没见过这么爱美的女人。哎，司机，谢谢，跟着前面那辆 Benz。哎，你有没有钱啊？哎，放心吧。哎，停停停停停！这里只有一条路了。哎，八包烟。100块，不用找了啊！那、哎、老兄，我不抽烟呢。喂喂喂，哎，还差5块没给烟。小姐果然厉害，你是猪头猪脑，人见人爱啊！嗯，来啊！干嘛这么拼命啊？这个月啊，已经是第八步了。我妈肾不好，要住院呢。你赚的钱够开家医院了。合作愉快。把车子给弄走。比较保险一点。大姐，你一定要看见我啊！哈哈，嘿，我什么都看见了。你知不知道什么叫做见者有份 ？50-50， 二一天作五。五哎！喂，我最讨厌打女人啊！哎，狗！代客停车的，姐姐我不喜欢跟人家五五分账。趴下。没问题。胖子，送给你了。太屁了嘛！大奶妈，下次别让我看到你。今天我们欢迎两位新同事。你们两个要记住，在这里是绝对不准赌钱的。知道了。哎，你猜等一下开车的是男的还是女的？女的吧。我看是男的。哎，赌50块。不行啊，起码得赌100块，对不对？好，一言为定。赌。行，谢谢你的礼物。先生等一下，大老板给的小费肯定不少。没零钱，你要多卡子。大奶妈来了，开不开心呢？先躲起来。胖子他是新来的，你就帮帮他。哎，客人来了，是把车停好啊。
过来。真是冤家路窄。干嘛带我来饭店，还买这么多衣服给我？带你到房间试镜，帮你拍些艺术照，介绍你当明星啊。好啊好啊，我最喜欢演戏了。哎，那好，快进房间。喂喂，看看哪部车没那么快走。哎，兄弟，哎，我来。神经病，你抢个屁呀、啊！先把油表弄坏。收工了。喂喂，等一下再收工，帮我配把车钥匙。停在隔壁街。搞那么久啊？这部车我停过夜。好。拿车，谢谢。哦，小姐，感谢您。跟着他。小姐，什么事啊？我车子开一半就没有油了。啊，没有油那太简单了。先生，你可不可以带这位小姐去买油？哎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看吧，我说过很简单，不过要快一点啊，不要影响交通。嗯、遇到我算你走运。丽丽小姐果然厉害。你猪头猪脑，人见人爱。知道暗号一定是自己人了。哎，对。小姐说她妈的肾脏病发作了，不能来，所以叫我开车来收钱的。你帮我问候她妈，叫她再忍一下，医院就快盖好了。哦，好。我还想问候你妈。啊妈的！我的车你也敢串通臭娘们来偷啊？不是我，居然连我手下的也偷啊！这次啊，总算人赃俱获了。小王八蛋，收车也不打听清楚是谁的车，什么车都乱收一通啊！你他妈的谁呀、啊？你管我！哦，你还蛮拽的啊！哼！哎哎，追啊！抓住他！快快快快！花子，打死这王八蛋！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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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快点上车！快点上车！站住！站住！拜拜。
上一次一部车，这一次又一部车，我要你拿100万来赎他。啊，我，嗯，眼角膜很好啊，不要乱来。肾脏也不错，这么顶都不会飙尿。3天看不见100万，我就把他给宰了。小海，走，在香港要赚100万很容易的，中环那么多金店，你自己想办法吧，死胖子。你娘大卡真了。付钱的胖子，啊，哎，你大哥啊，大哥就不搭公车了，请吧，不必你送。是1000的。谢了。什么事啊，老兄？有鬼啊。有人偷渡。不是人，是鬼。站住，别动。原来你这倒霉的赌王躺在这儿啊！啊，哎，
你睁大你的老花眼看看，你三代单传的孙子现在有多倒霉了。你生前也不知道干了什么坏事啊，居然会连随三代。我出生到现在就没过过一天好日子，人家王永庆的财产十八代都吃不完，你呀 呸，连吴东亮都是咬的银条根出生的，为什么人家命那么好，我又那么苦？你他妈的怎么样，吵什么？我有冤枉你吗？你没看到我现在连公共汽车票钱都没有，吵什么？气死我好了！我救命啊！我不要打我的头！打不了我不说嘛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打不了我不说了啦！新的工作怎么样？不怎么样。赚钱当然辛苦了，我把汤热一下给你喝啊。哦，那喝了它。不喝了。我熬了好几个小时啊，喝一点嘛。不喝了。哎呦！小王八蛋，你又发什么脾气？你整天打我的后脑勺，你变态！哎呦！哇！哎，特异功能哦！哎，对，哎呦，小王八蛋！小王八蛋！小王八蛋！不要打我的头！哎，我生鸭子都比你好！哎呀，跟老爸分手了我！哇！我呀，我啊！爷，老爸啊！鬼啊！老爸，你这小王八蛋！小王八蛋，还不过来跪下！嗯，你这个洪家不孝的子孙，踢我的坟，用口水吐我，我已经被你赶出来了，活该！连爷爷都说你不对，你还整天说我打你的头。什么时候轮到你说话了？你怎么当人家父亲，不让孙子来拜祭我？我不想让他步你的后尘。放屁！我现在很坏吗？我既不偷又不抢，我是劫富济贫呐！你看看。我在世的时候，每个人都很尊重我的。大善人红酒，爷爷，你有什么可以传授给我的？教我签数。小王八蛋，闭嘴！大王八蛋，你也闭嘴！不断的在我孙子面前丑化我的形象，已经够可恶的了。你看看，还经常用些电箱、电蜡烛来供我，害我连吃都没得吃了。哎，对啊，对啊。哎，爷爷，连供桌上的苹果跟柳丁都是塑胶的。小王八蛋，我要你做孽，我要你狗手！住手！干嘛打我孙子？他冤枉你了吗？生个鸭蛋比生人好啊！哎，出手轻一点，把他打死就没人养我了。老爸，你打我没关系，不过小王八蛋要让我来教。我知道我没有出息，干邮差干了几十年，但是我为人老实，我知道满足。我不想儿子跟你一样靠出老千讨生活，到头来什么都没有。老爸，你还是回去吧。我既然出来了，有些事一定要去完成，可能会用到我的孙子。爷爷，你可是我做徒弟了，得看看你是不是那块料了。老爸，太好了，爷爷是我当徒弟啊！你发羊癫疯啊，跟着他没前途。亲爱的爷爷，乖孙帮你把房子收拾干净，重新装潢一下。哎呀，我的邮票本呢？小王八蛋！亲爱的爷爷，你一定要保佑我，我不像老变态那样对你。
我烧个大别墅给你，还有奔驰汽车啊，外加个大哥大电话啊，那些同志最喜欢的40寸彩电啊。哦，爷爷，你一定要教我签数跟赌数，我今天晚上到赌场去拼一下，不管怎么说你一定要出现，出点点子帮我赢大钱，拜托拜托了。哦哦，还有嘿嘿，我烧个大奶妈来伺候你，她叫叶子妹。哎，奶妈奶妈，充分发挥你的母爱啊。哎，有个银行经理亏空公款，连他头发都没摸到一下，这不便宜你喽，爷爷。爷爷怎么回事嘛？这，谢谢，看你妈了。我妈比你大，我看我爷爷来了没有？乖孙子，哎，爷爷，你一整天躲到哪去了？哎呀，光天化日，我怎么来呀？你干嘛窝在桌子底下？这儿的女孩怎么都那么穷啊？衣服就那么点布料啊？哦，省钱下大注。哎呦，真邪呀！你还烧了个大奶妈给我，真是无不与官之谊呀！看了以后我就手脚发软呢。哎，你可不能手软，我就是指望着你赢大钱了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坐好吧啊！我抓你左脚就买大，我抓你右脚呢就买小。那出豹子怎么办？哎呀，那就中间啊。好了，快坐好坐好坐好。哎，谢谢，那两个是我的，哎哎，快赔啊！我可以帮你继续赢钱，不过有个仇，你一定要帮我报。像这本赢法，什么仇都报了。哎呀！赢了赢了赢了！乖孙啊，我要你帮我干掉一个人。不要说干一个，十个我都把他干掉。在你们这个时代，赌什么最快，而赢钱又是最多的？各位观众，现在您所看到的呢，就是一个漏斗形的旋风飞舞升降式的电动摇晃机。对对对，你们这些当临时演员的，快回到摄影棚去！等一下，我让我们看一下嘛。要吵？对不起，让一让，让一让。法爷，怎么你也来对六合彩了？现场队比较刺激，小声点啊！这一期奖金累计有200万了。我要中了，我就不干临时演员了。中了我也退休了。这是当然的了。这一期的奖金呢，相当不错，有200万呢。那这么说的话，就是不用登记了。哎，是啊是啊，哎，这个蛮好玩的。现在要为各位，你不要捣蛋好不好？你不要捣蛋好不好？把你赶出去。我们今天为您请到的是太平绅士周十八先生，另位秘书代表是何必卫先生。好了，介绍完嘉宾之后呢，请各位注意开奖了。哎，你买几号啊？一了。一号。喂。一，嗯，哎呀，真的中了！幸运号码是一号，还好最后一号码不一样。再来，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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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二，二，哎，管用啊！真灵哎！哎，三，第二个摇头号码是二号。三，三，三呢？三呢？
喂，哎，三呐、啊，一三，一个三。哎呀，不要紧张，放轻松一点嘛。三。啊，你那个号码就是三号。哎呀，真的中奖了！哎呀，倒是演多了，真的有人法术了。天灵灵，地灵灵，再开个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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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是四十四，是四十四啊，不是一个四 ，only four。哦 ，four， 英文是 better， four。你这个号六合彩也能作弊啊？四号。The fourth drawn number is the four。哈哈哈哈！道道道，人间道，生财有道。五。别玩花样了，五五啊！五五！哎呀，哎，我中了五个字啊！那这一定是六喽！我是是是啊，一二三四五六，这种白痴号码不会有人买的，我一定会赌赢。你真是天才！头奖啊！我中了，我中了，我再来个九，九！哎，我中奖了！我要六啊！就是六啊！不是啦，六的点在下面嘛。哦，哎，我要退休了，我不要再演道士了，我发财喽！啊，不是，对不起啊，应该是六号才对。So sorry， six drawn number is six。哈，我发财了，哈哈，科麦隆登的世界冠军，我中了富贵逼人了。没道理啊。一定是妖孽，我要把你的妖孽劈成两半儿！救命啊！不关我的事啊！到！你贪污人道，我要替人行道！我不知道，你胡说八道！你往哪儿跑？哎，谢谢谢谢！哎呦，发财了发财喽！横财到手，横财到手！哎，爷爷。不是横财，是给你点钱打扮，帮我报仇啊 ！No problem， 是哪个麻辣惹你？等一下，我把他海 K 的。什么海 K 呀？你答应帮我干掉他的。嗯，是谁跟你有这么大的仇？就是他。哎，下场买什么？二四六了。好，二四六。哦，就那个人的吝啬鬼，他连个小费都不肯给的。哎呀，孩子们，我保证你今晚当皇帝。谢谢。嗨，这种公子哥啊，只不过是条幸运金虫。什么幸运金虫啊？哎，他做金虫的时候游泳游得快，投胎投得好，比 IQ 他差得远呢、啊。嗯，果然是一条好金虫。今晚行事。啊，哎，不行。为什么？爷爷，你好人做到底，帮我个忙，先去救个朋友。快来救我，我好几天没吃饭，我快要饿死了。爷爷，你在哪里？在这儿啊，我会给你超能力的。钱带来没有啊？够不够啊？能力了，已经给你了。超能力，哎！哎呦，我这怎么这么痛啊？后面，哎呦！哎呦！嘿，爷爷好帅啊！救命！救命！
爷爷，你再不出去，我就让你打死，没人给你报仇。乖孙子，我来喽。不要怕，我还有一批大陆军火，看你有多大本事。兄弟，快点拿炮轰他！飞宝，你敲大嘞！怎么这么大颗？引爆细胞！你还来啊？病得不轻啊！哎，乌云盖顶的日子已经过去了，现在有道曙光照射着我们。嗯，喂，500块见过没有？嗯，见过了。5万块看过没？嗯嗯，比较少见啊。哦，100多万见过没有？哦，替我摸一下行不行啊？嗯，钱不是用来摸的，是用来花的。对呀对呀，我要花这个钱，得先甩掉我爷爷。好啊。他是死于非命。亲爱的爷爷，谢谢你帮我赢了那么多钱，做了百万富翁，以后可以好好享受人生了。可是冤冤相报何时了呢？你还是回你的极乐世界安息吧，你幸福我快乐，以后不要来找我喽。反应这么大，他力气太重，报不了仇，他是不会走的。我要打散他，消灭他。啊！打散他，那我爷爷永不超生了。我不想这样子。妖孽果然厉害，哪里走？宝剑出鞘！大师，我不要你消灭他。 I don't want it。 是你不要看见他的。不是，我是要你请他去极乐世界。你现在反悔了，他是冤魂的，不是报仇深冤就彻底消灭。他的力气太重，会祸害人间的。不要了，他是我亲爱的爷爷，放手。不要了。去，无畏正火，火焰有火，心头有火，烧我房子！大师，不要闹了！你真是个混蛋！你胡闹什么？我的邮票本呢？在这儿。
我们要去爽嘞，拜拜。哇靠！以后我们练习牌就用这副牌啊，不要弄脏了。我要老虎的爪子，犀牛的脚。哪有那么多的老虎爪子跟犀牛脚啊？哎，我要赌大哈的黄，穿粉丝啊。怎么穿？把粉丝切开，赌大哈的黄放到里面去就行了。靠，欺负人嘛。谢谢，谢谢。哦，声音好声，哎，漂亮一张，谢谢，谢谢。欢迎欢迎，哎，谢谢谢谢。欢迎老美人，谢谢，又走了，谢谢。来来来，划水。哇，这么多钱输光了怎么办呢？钱是我的，你担个什么心？继续输。来，黑子马，白马，白马，白马。怎么又给我大吉大利啊？呸！收起来，等下到厕所，个人找个人的。啊！救命啊！哎，哎呦！哦，谢谢。嗯，爷爷，上来，干什么？花痴啊你！浑身挂满了小纱巾干什么？啊，小纱巾？哦对，你们那个时代，这个内裤长得不是一样啊、哦。你呀、啊，连爷爷也出卖。你说好了的，要替我报仇的，你这个小王八蛋！这有100多万，当然要先爽一下嘛。这说报仇，我这哄你的。你竟然敢吃里扒外，你想过河拆桥啊？哎，桥是不用拆，有这么多的钱，这大不了我到那边去请几个杀手，让他们来替你报仇。请杀手还找你干什么？我这个仇啊，一定要亲人去报，我才能超生啊！哎，爷爷，杀人会判死刑的，现在时代不一样了。香港是讲法律的嘛？哎，我看这样吧，你带我到案发现场，把当年的事重演一遍啊！等我多搜集一点证据，我们以法律途径来起诉他。好，回去吧。哎，爷爷，这个人是谁啊？大帅在里面等我们呢。爷爷，你怎么打扮成跟日本鬼子一样？爷爷，这什么地方啊？啊！你好，你好、啊！你好，你好！三毛嫂今天亲自来见大帅了。我女婿，欢迎欢迎。他今天下午要打火车去沈阳，事不宜迟哦。你的金表忘在我那儿了，我带来还给你。我的表，这个是是是是是，谢谢谢谢。哦。有这种事儿，请进来吧。好好好。大帅啊，三毛嫂带着货板来了。哎，回去去吧。啊，对了对了，这个呢是他特地从京都带来送给您的。这枪是新型的，刚刚出厂的嘛，只有这一把。不是，我们在郊外将近有4-5个货仓那么多啊。这黄金好重哦，哎呦！哎，爷爷，你们要去哪里啊？
呀，难道真的要带我去看案发现场？哎，跟得这么紧，摆脱他们。知道了。死得很惨，我帮你干掉那个麻辣。他就在外面啊！哎，千万不要轻举妄动。你的甜品店有很多人想投资哦。霍公子他也想要入股，不过他要我跟他上床，我才不要呢。哦，那比起来，我们的关系可就纯洁多了。你好讨厌啊！怎么像啊？嗯，讨厌。画家投奔自由了呀！哎呀，画家翘头那有什么奇怪的？不翘头那才叫奇怪呢！一个走了，一个又来，抓他一把，等一下会有用。哦，范仲增啊，就是他，不爱江山爱美人，还给我跑到法国去，真的是范仲增呢。这幅画不怎么样，败笔太多了。邱大成是谁呀？太没鉴赏能力了。哦，哎，是香港一个有产阶级的败家子，不学无术。哦，好，嘿，让我来替他加一点东西啊。这叫神来之笔，简直能起死回生啊。哎，你们来捣乱的是不是？年轻人干嘛火气这么大啊？哎呀，我想起来了，在我们南海油田围标的名单上好像就有一个姓邱的。哎，希望不是他啊。这么大的生意怎么可以交给一个毫无鉴赏能力的人做啊？哎，这位年轻人都比他强多了。看来就是他们两个，越看越像啊。没摸过这么好的。一定是搞这么多建设储备都花光了，将来怎么办？你们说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爷爷，全看你的了。弄昏他我才能附身呢。社长，真是麻烦。哎呀，社长怎么才来呢？你们两位是？哦，你嘴巴好臭哦！哎，住手！
哎，休得无礼，休得无礼啊！哎，哎呦，杨老、李老，你们来了，怎么也不事先告诉我一声呢？来不及呀、啊！我呢，最近这个口气是稍微大了一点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哎、好好，我原谅你了。这个牌子的口气芳香剂好棒 哎, 哎！我想这个先介绍港商给你们认识认识啊。好，来啊！这些石头呢，是我专程从北京带来的长城石，很名贵的，就当是见面礼了。来，这种石头比柏林围墙那种还名贵呢。赏个脸，我请您吃碗饭。哎，对，我请你去马场，我请您吃鲍鱼。哦，一波路耶，不错了，比五根火柴头强多了。哟，真夸张，我每匹马都买。还有股票哎，哎呀，抠机手表哎，新产品哎。哦，哎，谁在抠你？哎，那家伙来了。嘿，失礼了，希望两位对刚才的事情不要见怪，多多包涵啊。进来再说吧。好好好，还没请教啊。小弟叫做邱大成，我祖父叫邱无良，我是代表他老人家来拜望两位的。好好好，喂喂喂。谁在抠你？我帮你回扣。不用回了，不用回了，是我刚刚在楼下抠两位的，不用回了。哦，好啊，这些东西呢，是我送给洪先生的。你送的，你喜欢吗？这两份礼物是新科技的啊，蛮实用的。嘿，两位如果明天有空的话，请到社下吃个晚饭，我们谈一谈南海油田的计划。我们家族对南海油田的投资都非常的有兴趣的。哦，一定要赏光。可以，看看。谢谢，谢谢。爷爷，你看我们要出多少钱标啊？1000万，恐怕会标不到哎。1000万美金。先坐啊，欢迎，请请请请，两位请，让我来介绍啊，这位是丽丽小姐，是城中的名媛，也是我生意上合作的朋友。哦，做生意的，幸会。两位，请过来这边坐。这两位是全港最好的京菜师傅。哎，不能报啊，报的不好，一锅子全砸了啊！班门弄斧啊！哎，不好意思，失礼失礼。好了，进去弄了。就知道了。你跟丽丽小姐搞什么生意啊？我跟丽丽小姐合股开了一家甜品店，不过不知道取什么名字才好。哦，听说香港有一家坡霸甜品店，我看就叫大奶妈甜品店好了。哎，大奶妈对坡霸，这莉莉小姐绝不输给她啊。哎，好，取得好哎，大奶妈甜品店真是有品味。少爷，您的长途电话。不好意思，失陪一下啊。好好，请便。喂，是是是。有多少股东啊？只有邱县一个。起码20个，你这点子我早想到了，要不要找些蟑螂老鼠丢到店里去？这样铁关门，你这点子是抄我的，所以我们2:1天做5 50-50，做老钱得交学费。那胖子长相有点眼熟，千万小心。原来是他们这些王八蛋呐！哎，叔叔，这些王八蛋全部是狼狈为奸的。我也认得他，我等他等了好几十年了。这王八蛋是高人呐，他不但会伪装啊，还会气功啊，把个炮弹都吹回来了。他不是什么世外高人，他只不过是带了个鬼到你家来了。终于等到今天了，养兵千日用在一时，我养了你们这么多年，替我摆平他。这里是1000万美金，我整天担心不知道该放在哪里好，可不可以烦劳两位暂时替我保管一下？
哦，这个，没问题。哎，孙子，等一下。你们这群雌雄大盗，全都是串通好的，居然跑到这里来，想骗我叔叔，装神弄鬼玩仙人跳，你们根本就不算个咖。嗯，哼，我跟你的恩怨今天要算个清楚。你终于出来找我了。怎么那么复杂？可复杂了。你欠我的钱要还给我的后代，欠我的命要还给我。妖孽，你太放肆了。动手。算那个老鬼跑得快，你还真有一套，居然让他给跑了。是啊，不用怕，有我在这里。一指定中原。这也算功夫？不是，众戏合并。嗯，你俩打卡撑死。爷爷奶奶，老爸老妈，你们在哪里啊？搬过搬过什么？哎呦，大师长好，我吓死你了。你们两个出去。上回在饭店让你给溜了，这回我看你往哪儿跑啊。咱们稍微斯文一点，衣服呢你自己脱，免得我撕破你的衣服，等一下你出去的时候不好看呢。大佬，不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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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给我杀了他！善哉善哉，打死他！进去啊，老爸！喂，不要推嘛，还不进去？你是他的孙子啊！爷爷，哼，跑了老的，伤了小的，又跑来个中间的，我要你们家绝种！阿宝，阿弥陀佛！哎呦，哎，老爸，我不行了，帮我讨个媳妇儿，生个儿子。早叫你不要跟爷爷在一起，没有前途。老爸，小心你孙子！胆小鬼！哼，你们太过分了！老爸，你罩不住的，快闪！呸！我很凶悍的。我比你更凶狠！我靠！老爸，你的功夫这么厉害，几十年没打了，力道不够了。走吧。走啊！你们不要对付我，不关我的事啊！你们要报仇找他呀、啊！杀了他，快杀了他，杀了他呀、啊！我这里的钱全部给你们，等他死了以后，所有的遗产都是我的了。快点，干掉他！快干掉他！我掐死你！我掐死你！老不死，老不死，老不死，死了！我发财了，所有的遗产都是我的啦！我发了！救命啊！我不会游泳啊！憋死你个王八蛋！救命啊！乖孙子，这些钱是你的了，不准要！我们不要这不义之财。走！不要打我的头！没见过你这种猪！回家以后，我的头一定被他打烂。大红包爷爷给的。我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见者有份呢。50-50、啊、什么 50-50？ 我呢37。什么37？二十八好了，只有我们两个份。好，哎，干什么？回家了。Yes sir。